你们知道在机场排一天队，被同行扎针，被作弊团伙逼到干瞪眼是啥滋味吗？为期2天的滴滴评审会结束了，讨论最激烈的还是机场作弊问题。来自全国各地的司机代表都是带着问题来的，我也在会上提出了我们西安机场接单的这3个大坑。大家好，我是来自西安的5辆车司机。我说说我们西安的3点就是机场接单的现象。第一个呢是扎针单子，尤其是我们在机场排队到晚上11、12点的时候，很多司机就害怕机场在关灯的时候，然后自己接不到订单，他们就会下假单子，下了多次，然后把排在他自己前面的司机挤出优先排队区域，他就到前面了，然后他们接到订单，但是别人的话一天可能排了5、6个小时了，结果不仅接不到单子，然后还得白白跑回家。第二个的话就是甩费的情况，现在说是机场有很多的订单都是特惠订单，但是这个特惠订单说是不是在常态栏里面派单的，而是直接跳出来的。跳出来的话，很多司机可能就是他们不愿意在围栏里面跑单子的话，就会走出围栏，然后到就是上车点去。但是有些人不愿意过去，他们就会甩位，把位置直接甩过去，甩上来离上车点有个3、4、5个地方，就很快能接到单子。但对于规矩跑单的司机来说，肯定是不公平。第3个的话就是派单问题，我就是希望能不能把机场就是派单的规则能不能恢复到我们原来以前排号的状态。因为以前排号的时候，我们上去之后，假如说现在我排到80名，我大概跟最前面等单的司机，或者说是我等一会儿，我大概可能预判出来，我今天能等3个小时还是4个小时，我就能下去。如果我觉得这个时间长，那么我就不等了；如果我觉得时间很快，2、3个小时我就能下去，那我可以等一等，又浪费自己的时间，有一个提前的预判。现在的话，什么情况？就是我上去之后，我也不知道我排到多少名，我也不知道机场现在有多少个车。有可能就是很运气，我想着我今天运气好，我1个小时能下去，也有可能你一等到7、8个小时，就是这种现象。我们抢预约单的话，有那种就是没有航班号的预约单，然后还有那种就是有航班号的预约单。没有航班号的还好，我到了预约的时间点，如果乘客没有来，在机场的话等上60分钟，我们才能无责取消。我们哪怕等上60分钟，我们也可以去取消订单。但是呢，有航班号的这个预约单的话，什么情况？假如说3点的航班然后我们等到3点，结果航班延误了4点半。那个预约单的时间，它又变成4点半了，我们继续等，我们不能取消。然后后面又延误到7点半，接单时间又变成7点半了，是不是？我们又继续等到7点半，就是无限的往后延，我们无限的往后等，我们不能取消，只能乘客取消。然后我们一取消就是有责。所以说，能不能设置一个这种带航班号的预约单？如果说是延误了多长时间，我们司机可以自己去选择，我要继续去等这个单子呢，还是我可以无责取消，然后让他派给想等这个单子的司机。兄弟姐妹们，我们司机在机场流的汗、熬的夜，不该被这些漏洞和套路白白糟蹋。这次评审会让我感受到了黑产的猖獗跟打击作弊的难度，也让我看到了平台治理黑产作弊的决心跟手段。我们不是在抱怨，而是希望这个行业能够越来越好。每一个建议的背后，都是我们对这份职业的热爱和对公平的渴望。